新的高一妈妈又来分享今日的早餐了。如果早上你不知道给孩子做什么啊，就可以看一下我的视频。今天早上咱们吃的是小笼包，煎了几个虾饼，炒了一个小油菜，又熬的小米粥，你们参考一下。这个就是姑娘今天的早餐，我去叫她吃饭啊。早上好，妮子们，今天周五了哈，过得也挺快的。熬点小米粥。再给姑娘煎个虾饼。再放一包这个脱皮的玉米粒儿。再放点这个紫菜。你瞅瞅这紫菜多干，歘歘香。妈呀，葱花没了，就剩这一点了。我再切点蒜片，一会儿把那个小油菜炒出来。就给它水开了。白砂锅吧，它是好看，但我跟你说，它不好打理。我上次就没看住锅糊底了，你看这个底儿啊，就蹭不出来了。这边再整2个包子。这个双山家的锅它是没屉的啊，这个是我自己后配的，不用解冻，直接蒸。这个小米子真挺好的，我都没用提前泡，哎，它煮出来的粥就可黏糊了。以前在超市买那个，我都得放点小苏打，它才能黏糊。这个包子也好，先拿下来。定型了，咱们再翻面啊。刷锅了啊，擦一下。炒小油菜，放一点猪油，蒜片，再放这个油菜叶，调味就来点盐和鸡汁就行。透油底儿，3个就够他吃的了。姑娘啊，起床了啊！姑娘，吃饭了啊！拿勺，姑娘，喝粥。做啥？今天就不少了这。那车咋坐？坐不下呀。小姨夫明天开车回来。明天可有彩了。雪地胎还没换呢。那小姨气坏了。哎，你昨天要带啥，姑娘？大枣啊？哪个枣啊？雪糯米加这个。然后吃这个吗？对对对。他说带这个枣，抱福枣，他喜欢吃这个。带2果。拜拜。拜拜。发现最近供暖不是特别好，这小南瓜我给它晾上了，可以当干花养了。还剩这一根，让我给它挂这儿了。你看这个锅，我刚才锅底沾了一个蒜片儿，一不小心它就烧黑了。我这会蹭一下啊，先把这个百洁布给它打湿。我先用这个蓝树叶试试，沾一点。哎呦，还可以，还可以，一下子就掉了。哎呀，我这还想别是擦不掉。这个锅底儿它就是这个不锈钢的，你看，就用这个蓝树叶一样。是不是蹭掉了？
所以有烧黄烧黑的也别害怕啊，还是很容易打理的。不错，拜拜。